受不了了。画面很自然。我们现在开始录了吗？在录了我们现在开始可以开始录了解了禁，我们要开始录了，我们要开始录。你莫一个一直看我，你莫一个一直迷我，你到今嘛会晓学做车。大家好，欢迎收听今天的一起聊斜杠，我是易成儿。今天来到我们这个节目的嘉宾，好，上次其实是有预告过，因为他问了这个我们曾伟忠两个非常麻辣的问题。好，那今天本人来到节目就是接受挑战。好，我们欢迎这个蔡家珍蔡女士。好，欢迎蔡女士Hello 大家好，我是家珍。好，非常欢迎。我们的机缘是什么？认识的那个我们的机缘哦，好像就是我思考一下，你有跟我讲说你是我的粉丝？对，没错。他超扯的，他有我第一张专辑，你还去买实体专辑，而且有你的签名。对，我有去给你签。你知道为什么要给我签？因为我第一张专辑的时候，我在我的那个脸书上有办一个活动，然后抽到他。对，那个应该是宝岛联播网的吧？印象中他那个对，你就知道我多铁，我真的超爱你，你知道吗？而且我有帮你调查过，就是你的年轻的粉丝族群，就是坐落在那个年轻女性，就是对于爱情啊有一些这个失败之类的经验，然后就会喜欢你的歌，还有年轻 gay 这样，对啊，大家都会非常喜欢你的可能。算啊，或者是哪些你想要了解我这一些歌曲，我就是专门唱一些很可怜的歌啊。我们从艺老师就说呢，你原本的路线就是那个可能对爱情受伤的女性那种路线。我是一朵受伤的玫瑰花，但实际上是这样吗？现在对，有受伤过，但我现在坚强了。现在坚强，所以就是专辑的走向就比较不一样。对，我觉得就是把我自己真实的一面，在这一张专辑，第4张专辑就是完全的呈现给大家，我觉得是一个转捩点，然后也是我想要告诉大家的一些我自己亲身的故事，还有我对于这社会上的一些观察，然后把它集结成的一张作品，叫做《那个秘密》。The Secret 有没有看到 Hit It Baby？ 而且听说主打歌写这首歌的人是蛮厉害的，不知道是谁。怎么会这样自己自己讲啊？我们下一集再来聊专辑哈，细聊。我们先来探讨一下你的这个生平啊，讲的好像要什么考古做台湾演艺的部分哈。好，非常厉害，家珍入围2次了哈。我们这个最佳台语女歌手，而且百发百中你只要发台语专辑就会入围。怎么那么厉害？而且还跟什么黄飞、蔡秋凤一起入围，歌后级的。但是我相信你2次入围，那个心态应该不太一样，对不对？第一次入围的时候真的蛮紧张的，就是因为全部都是所有包括走红毯啊，然后金曲所有的事项都是第一次的经验嘛，然后就是抱着一种很紧张、很兴奋又很期待的心。然后所以我第一次走红毯的时候，我的那一套礼服也是折腾我蛮久的。那套超正黑白相间的那个，你还记得？对，因为超正啊，那一件很厉害。你知道我真的是每天500卡以下的那个饮食，大概1个月，超辛苦。对，那那一套应该挑蛮久的吧？有一只虫。挑蛮久的，一开始在挑礼服的时候完全都挑不到，就会觉得好像都没有找到真的适合的。然后后来是我那一套礼服是在金曲前的好像3天还4天，然后才找到的。很近。我就觉得真的是天父给我的礼物。我觉得有时候也是缘分，蛮适合的。那但是3天4天这样没有时间改衣服吧？还是他就刚好很刚好完全没改，那就是命定是你的。真的啊。所以有时候其实衣服啊歌啊都有它的缘分就是你会遇到它，就是会遇到这样。就觉得这人生中我们遇到的每一件事情都是我们要去体验的，跟真的就是缘分。那第2次入围呢？那个感受？第2次入围就没有那么的紧张，就是带着第1次入围的那个心情去体验所有的一切，因为流程都是一样的。而且你入围的时候其实还有遇到疫情，是不是那个时候观众啊是比较少？观众比较少。就是第32届入围对不对？还有第34届。对，那时候以为不会办金曲，
可是后来就有办。那你有一度就是小失望吗？觉得有啊，就想说第一次入围，然后如果是线上办金曲，那红毯是要在家自己走吗？还是怎样？自以为浴巾这样子走？觉得啊，不要，还是要办实体的。还好后来有办，才能看到你就是非常亮眼的那个红毯秀这样子哈。那其实大家很感兴趣的是，你平常那个休闲兴趣是什么？因为感觉艺人他会有蛮多自己生活需要规划的时间。那你平常大概会做什么样子的事情？我还蛮喜欢大自然的因为我就觉得我们工作很忙碌嘛，然后我们身处的环境又一直不停的一直在往前，一直要每天追着你一直往前跑，所以我如果有空档有休假的时候，我都会去爬山，或者是去露营。我还蛮喜欢露营的。我露营的那个设备、帐篷啊什么的，就是一直买。我好像有看到你的限动，好像有买个几万块的整帐篷。对，我现在买了2顶，一顶是基本的，然后一顶是隧道帐，就是更大的，可以容纳8个人可以一起来。好，而且好像最近有人邀请你去骑马，对不对？就蛮特别的，就是因为享受大自然有一个这个女性邀请你去这个骑马，要不要分享一下那个感受？骑马？你说中骑？对啊，中骑啊。他很爱骑马他很喜欢啊。我们没有讲哪一种骑马 OK 啊，是真正没有了，歪掉了。你在I'm sorry。下一集再讲歪的，这一集我们要假装正经学术的一个研讨。OK， 好，那你对于骑马的感受是什么？他带我去的时候，因为我从来没有骑过马，那我越讲越奇怪。我觉得一开始我还找不到那个律动感，就是我会觉得我一直在跟马打架，然后一堂课差不多40分钟，我是到38分钟的时候我才领悟到原来我就开始慢慢的跟那一只马有比较好的默契，但就下课了。那你以后还会想要再挑战吗？如果有机会的话，会想要再去一次，只是好早每次骑马都一大早的。对，时间，我觉得家珍有一点蛮令我佩服的，就是他以前是参加明日之星嘛，那后来又进入了台湾No.1，而且一开始是比明星组，就是跟其他艺人歌手一起比赛，然后后来又去挑战高手组，然后最后在即将过关的时候，就是因为了发片的关系，然后就没有再比下去。那个时候为什么会想要再次去挑战歌唱比赛呢？我觉得这应该需要蛮大的勇气吧。你说再一次挑战台湾No.1吗？对，再2次，对不对？又有明星组，然后又有后来的高手组。因为我明日之星比完之后，我就那时候没有跟公司签约嘛，因为我觉得我那时候还没有毕业，我想要先把课业完成。那我毕业之后，我就开始慢慢的去接一些表演啊、驻唱啊，然后自己当自己的经纪人。然后我觉得自己当自己的经纪人，对那时候的我来说是蛮辛苦的一件事，因为我那时候年纪很小，才20岁，大家看到你就是妹妹，就是可能在接活动的时候会一直跟你撒娇说不好意思，我们这预算不够啊什么的。我懂，我现在是这个状况。现在很多人其实都遇到这样的状况。那时候的我不懂，我就会觉得说好。然后我就很多次我去现场的时候也会遇到歌手朋友，然后我就会私下跟他们讲这件事，然后他们就会跟我讲说没有啊，你被杀到很夸张就是我被杀到可能只剩下车马费那种，对，然后对方跟我说预算不够，我好几次都这样，然后我就觉得好像不行，然后是偶然间我又看到那个明日之星改版到台湾No.1，那个歌唱的节目的形式是你可以歌曲搭配戏剧又搭配舞蹈，然后把它串起来的一个表演。那我本身是读表演艺术科的，我就是对于表演是非常非常有热忱，然后我还想要再继续做这一件事情，所以我就自己去报名这个歌唱比赛，然后才遇到当时我在明日之星比赛玩的那个就是老板，就是我觉得我走了10年，然后又回到了当初我比赛的这一家公司，然后才签约对，然后才发片。是因为明日之星就是听众朋友可能会比较不知道，是他的那个制作人
的那个是以前是百世传播嘛，就是现在的时代创意，就是你目前的公司这样子。对，所以就是哇，走了一遭，然后绕回那个原点。但我相信，就是人生都是一个历练的过程，怎么那么震惊呢？好的，有点太震惊，不太习惯。我们来看一下粉丝的这个麻辣问答。我觉得这一次很不麻辣，虽然我收集到很多问题。为什么曾伟忠那么麻辣，我不麻辣？对啊，好奇怪。有人问他说那个，问什么？你说伟忠吗？对啊。就问的问题都非常麻辣，我就问他说：“你演艺圈最讨厌的是谁啊？”对啊，然后他后来等一下他会回答什么？其实我不知道。他后来讲说，有一个前辈在他入明日之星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他坐在桌子上跟寇桑讲话，就是那个前辈当时还是算新人的状态，然后大家看到寇桑都要起立立正站好，然后跟他讲话。但那个时候呢，他就是坐在桌子上，然后跟这个寇桑畅谈，就让他觉得蛮匪夷所思。他目前是金曲天后这样子。真假的？对，所以我们就觉得蛮讶异的，就是多亏你的问题，然后这样会让人家联想到很多人不好意思。OK， 好，没关系。因为其实也没有几位。金曲天后 OK， 没有，而且你以后也会是金曲天后啦。好，来 OK， 我们来看看，大家都问得很 easy 呢，然后有的太震惊了。来，我们先看赞美的好了。有这个讲说算这首歌是怎么样写出来的呢？算不是你写的吧？算不是我写的。对啊，那为什么会？应该是要问3秒老师吧。对，好啊，现在听还是很好听。这是赞美，你要怎么回复这个呢？很简短，谢谢。OK， 我也很喜欢算这首歌，我之前有听到哭，魔改那一张，对不对？对，上一张无爱跟算就是很适合深夜的时候，内心非常孤寂的时候，然后就一个人的听，然后就一个人流泪的那种感觉。那首歌是我 one take 的作品。你很多都 one take， 连这个 Hit It Baby， 对 Hit It Baby 也是，而且 Hit It Baby 那么难唱，然后你有 one take， 超难唱。我很想问你，为什么你要写那么难唱的歌？我们可以下一集来看看到底要怎么唱这样子，还有邀请这个其他人来一起做演唱哈。来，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这是我的同学，他说虽然不是问题，但笑死，我突然想到我之前看狼人杀的时候，有在 YouTube 留过支持他的留言这就是我之前跟你讲说他觉得你很正的那一个。就我的同学这样子。对，还蛮酷的。你有上狼人杀？对，但他说他在狼人杀的那个影片下面是支持你的留言。你知道我玩狼人杀是被好多的酸民骂爆，我有听过这件事情，所以我就不敢再去了。为什么？因为我都玩不好啊。大家觉得你公公是吗？不是，我狼人杀的那个游戏规则就是它每一集都不一样嘛。那我是一个逻辑性思考没有那么的快的人，我反应其实很慢。然后我每次看那个影片播出的时候，然后就下面酸民好恐怖，那键盘手，而且你之前还有那个顺便打歌，对不对？那些历史会了解话就顺便唱一两句，对，这样子。所以很谢谢他居然在那个影片下帮我。他应该只是觉得你很正，谢咯。你是喜欢被称赞外表的人吗？好像每个人不太一样，就是说你很漂亮啊，很正之类的。你会喜欢吗？当然会喜欢啊，但是还是有时候还是会觉得说，可不可以多讲一些我很喜欢你的作品啊，我觉得你的作品让我听了觉得怎么样。心灵上面比较内在的东西。对。OK， 好，然后还有另外一个讲说，目前目标是得金曲歌后吗？得金，我觉得就是压力也不要给我这么大，祝福我就好了。这一张很有机会啦，而且今年台语女歌手好像发片的不多，其实我还不知道到底今年谁发片，我只知道我发片。还有你们公司都会1年1张啦。对，然后其他好像对啊，好像目前我觉得我自己觉得蛮有机会的。对，没有，你不要这样讲，因为年底很多人会发行。好像很多人常来常去，然后都是12月31号、12月30号。对啊，真是。不过我觉得像刚刚这位朋友他的那个问题啊，我觉得如果我们常常就是我们在做一件事，在做这张作品的时候，然后会想说我今年一定要干嘛干嘛干嘛，我觉得那个得失心会很重，而且会让自己很不舒服。那不如把那个动机变成说这一张作品我想要讲的是什么，是我觉得这个心态非常好，那个比较好，这样在走音乐这一条路上也会走得比较长久。不然你看真的很多歌手就是
发一张专辑就没了，对，或者是他们因为就是演艺圈就是高高低低高高低低，那你要怎么在低潮的时候又持续的一直往上爬的那个过程，我觉得那个心态很重要。是，而且我常常觉得，如果你越要得到某个东西，往往就是得不到。对，你一定要得什么奖，一定要发几张专辑，通常这个目标最后都是达不到。但是你顺其自然，享受在那个音乐里面，享受在你的创作里面，对，那个才是最重要的。最开始是走双声带嘛，那第2张专辑的时候才开始往台语做发展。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变化呢？是不是老板的建议啊？对啊，你看我多铁啊，我连这个都知道。你要把我生辰都查完了，是不是？我对你超熟，而且我连你的那个上综艺，之前好像你上访谈节目吧，讲说那个你妈怎样怎样怎样，然后我还传给你说我看，然后你就觉得说，为什么我会去看那种东西？他这我所有的东西他都有看呢，而且还有网络上那种人家剪那种类似生平的影片，然后标题很耸动啊，什么蔡家珍露宿街头什么那种，我都会。但我觉得我跟奕成的缘分真的很特别，因为他一开始真的是我的粉丝，然后我们到现在就是变成我收他的歌，然后我们平常也会一起聊音乐啊，然后他也是我的台语小老师，然后变成我们现在是很好的朋友。我觉得这个缘分很棒，太感人了这样子。对，而且我就是默默的在那个跟很多我的偶像做交流，所以大家可以加入这个词曲创作圈，好，就可以跟这个台语歌手偶像互动啦哈。好，怎么样？你觉得怎么样可以把台语歌带入年轻化，带入到未来呢？带入到未来，哇，这我们不是我们刚刚的那个问题还没有哦，你说那个不是老板建议吗？老板这样就可以了吧？OK， 还是你要细谈？没有，我想要讲的是，就是我一开始真的是不会讲台语，也不会唱台语歌。那我发了第1张华语专辑啊，其实我那一张专辑砸了很多钱欸。你自己在贴吗？就是我自己也有贴，然后公司也有贴，然后可是那一张专辑就找了很多金曲的评审老师，然后一起制作，一起玩嘛。然后就好像就是这样。然后后来是老板觉得说，不然你往就是台语这一条路走走看。然后我就一开始我就是吓到，我就觉得说你有没有搞错？我根本不会讲台语，你要我唱台语歌，我那时候是完全不会讲的一个状态。然后我就是第1张专辑就是一直磨，然后到我慢慢的喜欢台语文化这一件事情，所以我觉得一路上也是误打误撞。哦，有时候就是你在台湾那么旺，其实也有唱一些台语歌了，很少，但是我记得说什么欧嘎比啊，对不对？还有棒球之类的，再次证明铁粉。傻眼。好，怎么样把台语歌带入年轻化呢？年轻化，其实你本来就已经在做这件事情了。就是我觉得好像也不是说什么台语带入年轻化，我就觉得说就是音乐它是不分语言的，就像我们会听韩文歌，我们会听日文歌，那其实有时候我们在听这些 K-pop 的一些音乐，我们也不知道它到底在唱什么，我们就是跟着旋律，然后会一直重复的一直听。那你说台语到年轻化吗？就是我觉得好像也没有分什么特别的传统或者是新台语，就是很多不需要分这么多。虽然现在的音乐就是很小众，但我就是觉得说，好像做自己喜欢的音乐，那才是最重要的。那会喜欢你的，就是会喜欢你。是。其实很多朋友在听到台语歌，他们就会说我听不懂，所以不想听。但是我觉得这样子逻辑有时候很奇怪，因为你可能听不懂日文啊，听不懂韩文，对啊，但是你就是会喜欢听泰文歌啊。现在泰文也很好听，也很好听，他们的音乐也很棒。对，但是大家听到台语歌就会说我听不懂。但是我们其实是可以慢慢透过自己的曲风、喜欢的风格，然后打造出大家可能不管男女老少啊都可以接受的属于这个时代的台语歌这样子哈。那还有粉丝的提问讲到说，对你来说台语歌还是华语歌比较有未来性好像有点尖刺哦。对，我觉得就像我刚刚说的，音乐它是不分语言的。那当然我现在是也连续发了3张台语作品嘛，我就是一直对我自己，我觉得我有一个使命，就是说我想要把台语音乐带到更多不同的国家，不同的带到各个不同的就是
世界的每个角落。那你等于未来也会继续的发台语吗？走台语这一条路？会啊。那一定会，我不可能现在发一发，然后明年发了3张台语，然后发个华语，发个客语这样，对就有点突兀这样子。我突然想到上次那个伟忠就讲到说，他说以前那个 podcast 就是你们2个主持的 podcast，然后他就上次说，我都那个自己剪。就是录完都自己剪，对，他都自己剪。然后他说，因为我是那个读传播。我说，奇怪 ，Kelly 不是也是传播吗？他说，好像是OK。讲一下那个时候你们在录 podcast 的时候的一个感觉，以及后来停播的那个原因。停播的原因好像他就是他搬家了，就没有办法2个人。对，他现在就是住南部嘛，不可能。因为我们 podcast 是录了1年多，我们抖内50块。真的有人抖内我们钱呢，可是就真的就只有50块。是 YouTube 抖内吗？还是就是那个 podcast 的 podcast？ 对，然后我觉得在跟伟忠录的那个过程中，因为那时候录的时候，我们家离很近，就是我走路就可以到他家录，是大概几分钟？大概2分钟吧。真的很近。你们是有约好要住附近吗？没有，完全没有。但是就发现就2分钟。对，我也觉得那段时间是可能就是刻意安排好的，因为就是2分钟就可以走到他家，然后就可以直接录了。好扯哦。对啊，然后我们就是每个礼拜都会想我们这个礼拜要录的主题是什么啊，然后我觉得跟他合作的过程中也很开心，因为伟忠是一个很有想法的人嘛，然后我们也很自然的表现出我们平常的样子。现在大家都追求一个真实的样子，我觉得那时候我还蛮珍惜跟他录的时光。去掉那个包装的感觉，对不对？他说如果以后还有机会的话，还是想要继续开那个 podcast。真的吗？然后他上次讲说，那你就搬回台北吧，好远哦，你住好远哦。还是你要来跟我一起联合主持？他上次说那个曹雅文想要跟他一起开讲性的那个 podcast， 我说你确定吗？就是讲一些色的东西。可以耶。然后呢，伟忠就说他有公司，就是伟忠自己说他本人有公司，就是可能会比较受到束缚，还是你觉得这在找理由？公司不是就是我们一起的公司吗？对啊，还是我们有关系吗？讲性的东西，他说曹雅文比较没有束缚，因为他自己管。对啊，我们公司是比较保守啦。那你支持他吗？讲一些不要，没关系。OK， 好来。我觉得我们公司就是比较保守一点。但是如果伟忠想要开性的这个 podcast， 我很乐意。OK， 我们都会当这个忠实的听众，然后来我们这边录啊，那个我们给予全力的支持，这样子。OK， 非常感谢上集我们家珍来到我们节目的现场，然后下集呢非常特别，我们就会带来最新的专辑《Hile Bibi》10首歌的歌曲的导聆哦，敬请期待。好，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